一姐姐搬家了。她在看电视呢。莹莹，又换新鞋啦？啊，来，姐姐给你看看。谢谢。鞋有点太软了，那我明天再画。小败家，用习惯了，下次记住牌子就不要再换了。请留下吧，姐姐晚上有空给你挑。好。他叫什么？他叫周深辰。你们是在谈恋爱吗？对，结婚的时候请你吃喜糖。谢谢老公。没想到你的琴弹得这么好。好听啊。非常。非常好听。非常好听。下回我把家里的琴拿来，好好给你弹一次。好。